我重生後的第一件事就是和我的垂耳兔姐姐换嫁。上一世，性格軟弱的姐姐被獻祭給了花心的孔雀王，孔雀王的后宫爭鬥極其激烈，姐姐受盡了那群鳥類兽人的刁難排擠，生生被孔雀王的后妃們啄吐了一身軟毛，凄慘死去。而我作為一只脾氣暴躁的蜜獾，嫁給了领地在極寒冰原的瞎眼狼王。我們倆針尖對麥芒，因為我不服管教，天天在雪地里跟他干架，最後因體力不支硬生生凍死在冰原上。再睁眼，我回到了和姐姐一同出嫁的那天。我二話不說，一腳踹碎了姐姐洞穴的石门，一把扯下她頭上的节律花环。孔雀部落水太深，那些鳥人最愛抱团雌竞。你这软绵绵的性子，嫁过去就是被拔毛的命。极寒冰原的瞎眼狼王虽然凶悍，但他領地裡就他一隻獸，後院乾淨得很。他毛厚尾巴大，你冷了就往他肚皮底下鑽。他眼睛瞎了，看不見你害怕的樣子。只要你順着他的毛捋，說不定能過上安穩日子。我是出生後被遺棄到垂耳兔部落的，回家收養了我。我从小就争强好鬥，精力极强，部落其他人都厭煩我，只有姐姐從不嫌棄我。這一世，我絕不會讓姐姐再重蹈覆轍，被那群鳥人拔掉兔毛做圍脖。至於孔雀部落那群只會嘰嘰喳喳的綠茶鳥人，我平頭哥可不是娇滴滴的食草動物。等我嫁過去，有的是力氣和手段给他們鬆鬆骨頭。姐姐臉色發白，眼淚汪汪的看着我。可是要是被使者發現怎麼辦？孔雀王會殺了你的。祭司的骨架上只說魏家獻女，又沒點名是你還是我。外人只知道魏家嫁2個女兒，誰知道裡頭換了人？如果不換，我現在就把送親使者咬死。姐姐含着淚點了頭，和我交換了獸皮嫁衣。於是我坐上了前往孔雀部落的藤轎。孔雀谷遠在南方密林，即便我嫁過去，也沒人認得我究竟是魏家的哪位雌性。接親隊伍行了小半個月，終於抵達了孔雀谷。在神樹下舉行節旅儀式時，我透過獸骨面具的縫隙看到了孔玄。他身姿挺拔，穿着極其騷包的五彩羽衣，側臉線條雖然俊美，但透着股高高在上、生人勿近的傲慢。視線再往旁邊一掃，果然在關裡的獸人邊緣瞧見了一抹純白的身影。恐怕這就是上一輩子害慘了姐姐的罪魁禍首——白天鵝獸人白蓮兒。我和孔玄拜過獸神後，被迎進了最高處的樹屋新房。孔玄剛冷着臉走進來，門外就傳來一隻黃鸝鳥侍女急促驚慌的叫聲：不好了，蓮兒主子心口的舊傷又犯了，疼得暈，快去看看吧。他眉宇間掠過一絲擔憂，轉身便要離開。瞧瞧，果然不是個省油的燈。我才剛進門，這隻白天鵝就按捺不住要宣示主權了。但我平頭哥可不是誰都能欺負的主。你給我站住！你那小情人早不暈晚不暈，偏趕在你我結旅的時候暈。這種爭寵的寶戲我見得多了。你不知道，他確實身體不舒服。我管他舒不舒服。我彈了彈獸皮上的水珠。你這手大清早就抖成這樣，怕是病得不輕。不過就是口熱水，我怎麼會怪你呢？說着，我直接抄起手邊那個剛從火堆上拿下來裝滿滾水的大石鍋，手腕一翻，對準白蓮的臉，連水帶鍋底的黑灰將整鍋沸水全潑了上去。它直接露出了半獸形態，撲騰着翅膀跳到了一邊，原本潔白無瑕的羽毛被燙得捲曲脫落，沾滿了黑灰，活像一隻掉進泥坑的落湯雞，哪裡還有半點虛弱之態。我把那口大石鍋砰的一聲砸在桌子上，無辜的對白蓮眨眨眼。真不好意思啊，我這蜜獾爪子太粗糙，也手滑了，你不會介意吧？孔玄聞訊趕來時，白蓮兒正渾身濕透，滿臉黑灰的坐在一邊哭天搶地，而我正慢條斯理的撕着烤肉。把這隻髒鳥領回去。他眼神很複雜，像是不認識我似的，但一想到我新婚之夜徒手乾碎石桌，還是內心說服自己接受這一切。聽說白蓮回去就病倒了，咳得驚天動地，連羽毛都掉了好幾把。孔玄要去看他，我沒攔着，反而打扮美麗，帶着一串獸骨項鏈，跟着他一起去了。白蓮的樹巢裡藥味很濃，他躲在獸皮被子後邊，露出一雙紅紅的眼睛。他看我時，那眼神恨不得撲上來啄瞎我的眼。我大步走過去，一屁股坐在床邊。妹妹，怎麼病成這樣了？快好好躺着。你這鳥身子骨這麼弱，往後可千萬少出來走動吹風。部落裡的事情有我這王後呢。你一概不用操心，就在這窩裡孵蛋吧。我手下的力氣卻大得幾乎捏碎他的骨頭。王後說的對，蓮兒，這幾日你得好好休息。
白蓮兒藏在被子下的翅膀估計快斷了，臉上還得擠出感激扭曲的笑。多謝王后。白蓮兒在樹巢裡安生了幾天，沒過多久，部落裡迎來了最盛大的春日百獸祭。也不知哪裡來的傳言，竟說我這新王後是個粗鄙不堪的野獸。王後，他們竟說您连最基礎的獸神梵歌都不會唱。我知道這定是白蓮兒在床上閒得蛋疼造的謠。孔雀部落崇尚風雅，白蓮兒私下肯定打聽過，魏家的垂耳兔是遠近聞名的靈巧雌性，精通音律。而我嫁過來後，每天除了吃肉就是舉石頭鍛鍊肌肉。他恐怕是想借此機會讓我在眾獸面前丟臉。他猜的沒錯，我確實不會唱那些哼哼唧唧的調子，但那都是上一世的事了。我上輩子跟瞎眼狼王打架打累了，唯一能讓我靜下心來的，就是翻看前代大巫留在冰洞裡的古老骨甲殘卷。所有兽族部落的讚歌，我現在都熟記於心。百獸祭那日，神樹下熱鬧非凡，白蓮兒打扮端莊隆重，緩緩走向人群，扮相清雅。這是一首古老的神木吟，也是傳承我們天鵝族的古老讚歌。兽人們都誇着歌聲意境清冷，孤高甚妙。早就聽聞魏家姐姐是部落裡有名的靈慧雌性，妹妹一直仰慕。可近來又聽下人們嚼舌，說姐姐似乎連基礎的讚歌都不會唱。姐姐這靈慧之名，該不會是誤傳吧？不少目光投向我，帶着探究的興奮。這種雌性間借着才名互相貶低的把戲，在孔雀部落並不少見。妹妹說的對，我確實不會唱你們那些軟綿綿的調子。不過，我雖然不會唱，但總比某些偷別人祖宗的歌來充自己門面的人強些。天鵝妹，你剛才唱的這神木吟，真是你們天鵝一族傳承的嗎？王後，这是什麼話？此刻自然是我族先輩所作，你莫要血口噴人。這首讚歌明明是北方古猿部落的大巫所作，全歌應有上下兩序，你只唱了上序，可知道下序是什麼？全場鴉雀無聲，所有獸人都屏息看着我們。白蓮兒嘴唇顫抖，說不出話。我態度從容。狂風吹不折，烈火焚更堅，扎根九幽下，傲虎稱蒼天。白蓮兒，你既然自稱是傳承者，怎麼連自己歌的下半截都忘了？還是說你根本只知道這偷來的4句？祭典上頓時一片嘩然，眾獸看向白蓮兒的目光從欣賞變成了鄙夷，那些竊竊私語像針一樣扎過去。看來這白蓮兒的天鵝族才女身份才是假的。白蓮兒臉白如紙。你憑什麼說我是偷的？你有證據嗎？你一個粗鄙的野獸，證據呢？猛地扯下身上的披風，在一片驚呼聲中，直接畫出了半獸形態，強壯的利爪。在我們蜜獾的字典裡，拳頭就是證據。我雙腿猛地發力，如同一道黑色的閃電衝上祭台，在白蓮兒驚恐的尖叫聲中，一把掐住她的脖子，將她按倒在地。你不是喜歡裝清高嗎？你不是喜歡雌競嗎？今天老娘就讓你知道，在絕對武力面前，綠茶是個什麼下場。孔玄坐在王座上，看着滿天亂飛的天鵝毛，驚得連手裡的果子都掉在了地上。他看着台上那個一邊拔毛一邊狂笑的凶悍雌性，突然覺得自己引以為傲的孔雀尾羽好像有點涼颼颼的。白蓮兒那身引以為傲的羽毛被我拔得七零八落，活像一只淋了雨的禿尾巴鵪鶉。我一腳將它從祭台上踹了下去，一聲悶響，世界安靜了，所有鳥類的視線都粘在我身上。那些平日裡嘰嘰喳喳的嘴巴，此刻都閉得死緊。孔雀王孔玄那張精心修飾過的臉，顏色變了又變，最後定格在一種鐵青。他引以為傲的王權，他奉為圭臬的審美，在這一刻被我踩在腳下，碾得粉碎。粗鄙惡毒！这種東西根本不配為後！來人，把他給我拖下去，關進藤萬地牢！那是一種混雜着信息素和精神力的威壓，對大部分獸人來說，足以讓他們腿軟跪地。可惜對我沒用。我是誰？我是蜜獾。我們這個種族頭鐵命硬，天生免疫一切毒素和威壓。這玩意兒對我來說，跟春風拂面沒太大區別，甚至還有點想打哈欠。我無視了他那套花裡胡哨的開屏威嚇，頂着那點可笑的壓力，一步一步朝他走了過去。他大概沒見過不怕他威壓的雌性，愣住了，連後退都忘了。我走到他面前，沒跟他廢話，反手一巴掌
不是抽在他臉上，而是拍在他那張鑲滿各色寶石、金光閃閃的王座扶手上。堅硬的鐵木混着昂貴的寶石，碎成了一地渣。孔玄的眼珠子差點瞪出來，我一把揪住他繡着金線的華麗衣領，把他從他的半邊王座上拎了起來。他那雙養尊處優的腳離了地，在半空中徒勞地蹬了2下。想關我湊近他，讓他能清晰地看見我瞳孔裡的冷意。你最好先掂量掂量自己的骨頭有没有这張椅子硬。屁都不敢放一個。我鬆開手，他撲通一聲跌坐在王座的廢墟裡，顏面掃地。我一腳踩上碎裂的王座，居高臨下地環視着台下那些瑟瑟發抖的鳥類雌性。它們剛剛還是一群優雅美麗的孔雀、黃鶯、百靈。都給我聽好了，從今天起，孔雀谷換個新規矩。第一，不許仗着自己有幾根漂亮毛就到處顯擺，搞什麼比美，美不美我說了算。第二，不許有事沒事就裝病掉眼淚博取同情，有病就治，再敢在我面前演戲，我就幫你把病根除了，物理意義上的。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點，不許搞雌競，誰再敢跑到我面前唧唧歪歪挑拨離間。我頓了頓，抬腳踢飛一塊碎掉的寶石，那寶石在空中劃過一道弧線。他就是你們的下場。整個孔雀谷的後宮鴉雀無聲，屬於平頭哥的武力鎮壓時代正式來臨。當晚我在孔雀谷殺瘋了，心裡卻始終有個地方是軟的。我那個傻姐姐，她那麼軟，那麼膽小，替我嫁去了傳說中吃人不吐骨頭的極寒冰原，嫁給那個瞎了眼的狼王。不行，我得親眼看看她怎麼樣了。我徑直走向祭司殿，雕着繁複花紋的大門被我一腳踹開。王后殿下，您這是？借你水鏡一用。不可！通靈水鏡耗費巨大，非部落大事不可動用。我直接把它扒拉到一邊，走到殿中央那片平靜如鏡的水池前。我記得來之前看過資料，這玩意兒只要注入足夠強大的力量就能啟動。我伸出手按在水池邊緣，水面開始劇烈波動。很快，一幅畫面浮現出來，那是一個幽暗的冰洞，但洞內鋪滿了厚厚的柔軟的獸皮，火光跳躍，將整個洞穴映得暖洋洋的，沒有我想象中的血腥和廝殺。我的姐姐，那隻小小的垂耳兔，正被一圈巨大且毛茸茸的銀灰色尾巴裹着，只露出一個小小的腦袋。那條尾巴的主人極寒狼王正趴在他身邊，他閉着眼，一道猙獰的傷疤從眼角劃過，破壞了整張臉的俊美，卻平添了幾分兇悍。可他的動作卻小心翼翼到了極點，他用鼻尖輕輕地試探地蹭了蹭姐姐的臉頰，而我的傻姐姐非但沒有害怕，反而伸出她那隻毛茸茸的兔爪，溫柔地、輕輕地撫摸着狼王眼角那道駭人的傷疤。那一刻，我心裡那塊最硬的石頭終於落了地。很好，姐姐過得很好，那我也就可以徹底放開手腳，在這孔雀谷裡大幹一場了。第二天，麻煩就找上門了。幾個猛禽系的雌性獸人仗着自己有翅膀，懸停在我的院子門口，堵住了去路。為首的是個陰族雌性，長得嬌嬌俏俏，眼神卻帶着一股子猛禽特有的傲慢。聽說他哥哥是部落的第一勇士，英猛。喲，這不是我們新來的王後嗎？怎麼不出來走走？我忘了你沒有翅膀，只能像那些低賤的走獸一樣在泥地裡打滾。他身後的幾個雌性也跟着咯咯直笑，空對地的嘲諷。他們大概覺得我拿他們沒辦法，我連一個眼神都懶得給他們，轉身走回院子裡。院角放着一個給我搗草藥用的石臼，整塊黑岩打造的，少說也有幾百斤重。奇，沉重的石就被我舉過了頭頂。怎麼拿我們沒辦法，氣得要砸東西了？真是粗鄙。手臂肌肉奔張，腰腹發力，身體旋轉，一個標準的鉛球投擲動作。幾百斤的石就帶着破空之聲，像一顆黑色的炮彈，直奔半空中的鷹羽而去。石臼精準命中目標，鷹羽像一隻被彈弓打下來的麻雀，慘叫着從高空墜落，一頭栽進泥地裡，摔了個狗啃泥。剩下的幾個猛禽雌性嚇得魂飛魄散，尖叫着四散奔逃。沒過多久，一個更加高大魁梧的身影帶着狂風衝了過來，是英猛部落的第一勇士。咦，傷了我妹妹，我要向你發起生死決鬥！英猛，別衝動，王後她不是故意的。一旁的孔玄不知何時也趕到了，借刀殺人。他以為他找到了能除掉我這顆煞星的刀。我扭了扭脖子。好啊，不過光決生死多沒意思，加個賭注吧。我輸了，命給你；你輸了，以後就給我當專屬的飛行坐騎。我叫你往東，你不能往西。好，一言為定。搞定了他，
我轉過頭，看向一旁看戲的孔璇。看什麼看？等我收拾完這隻大鳥，下一個就輪到你這朵嬌滴滴的花骨朵。決鬥場上，所有獸人都來了。鷹猛化作了巨大的黑鷹本體，一展足有幾十丈，遮天蔽日，直取我的面門。所有人都以為我會躲，我沒躲，我就站在原地，靜靜地看着那對利爪在我的瞳孔中越放越大。我精準地抓住了他的一隻鷹爪，順着他俯衝的巨大力道，身體猛地一旋，一個乾脆利落的過肩摔，幾十丈大的黑鷹被我狠狠砸進了地，地面被砸出一個巨大的深坑。我沒給任何人反應的時間，縱身一躍，跳進了坑裡。鷹猛被摔得七葷八素，他沒爬起來，我的拳頭就已經到了。我騎在他身上，左右開弓，拳拳到肉，專往他那張鷹臉上招呼。別打了，別打了！我認輸，我給你當坐騎。別打臉！坑裡，部落的第一勇士，那隻巨大的黑鷹，鼻青臉腫，羽毛亂飛。我一腳踩在鷹猛的背上，巨大的黑鷹身軀一震，發出一聲屈辱的悲鳴。從今天起，你就是我的了。鷹猛那顆高傲的勇士之心都被我一拳一拳砸得粉碎。他現在看我的眼神，比看他親爹還親，充滿了如沐之情。孔雀部落最強的空中武力就這麼成了我的專屬坐騎。周圍的獸人鴉雀無聲，孔璇也走了過來。他那張總是掛着假笑的臉，此刻表情有些扭曲。他想說什麼，張了張嘴，卻一個字都吐不出來。他看着我站在巨鷹的背上，讓他呼吸都有些不穩。我能看到他眼底深處那點可憐的傲慢正在一寸寸崩塌，取而代之的是一種他自己都未曾察覺的恐懼，以及一絲病態的臣服。離我遠點兒，你身上的脂粉味燻到我了。這家伙怕不是有什麼毛病？我懶得理他，在暗處，兩道怨毒的視線正死死地盯着我。姐姐，他太強了，我們根本打不過他。打不過就用毒，用孔雀部落的尸骨蛇毒，巨獸沾上都會化成爛肉。我不信他一個秘皇能扛得住。我沒空搭理這群手下敗將的竊竊私語，讓鷹猛載着我。我開始巡視我的新領地孔雀谷，不看不知道，一看血壓高。這地方風景確實不錯，山清水秀，鳥語花香。但這孔雀谷所謂的城牆是用五顏六色的花藤編織的，上面還點綴着發光的漂亮珠子，風一吹，搖搖晃晃，我一爪子就能給它掏個大洞。還有所謂的武器庫，裡面堆滿了打磨得光滑圓潤的鵝卵石，拿來砸鳥蛋都嫌軟，雨季和獸潮怎麼辦？以前都是向強大的獅族、虎族部落進購美女和珍寶換取庇護。我氣得差點當場心肌梗塞，腦子裡除了開屏比美還有什麼？簡直是一群待宰的肥雞！我當即下令，所有人無論雌雄，停下梳毛比美的無用活動，全部給我下地幹活！不行啊，這種粗活會弄髒我漂亮的羽毛，還會磨損我精緻的爪子的。全場再次死寂，孔雀谷從此變了天，以往靡靡的歌舞聲變成了熱火朝天的勞動號子。我找了根結實的樹枝當我的監工鞭。那個誰，對，就是你，讓你搬石頭你跟那照鏡子呢，還有你，哭什麼哭？爪子磨禿了還能再長，命沒了可就真沒了。嘤，再嘤一個試試，信不信我把你屁股上的毛全拔了？整個孔雀谷成了一個大型勞動改造現場，鳥人們每天累得跟死狗一樣，晚上回到樹屋倒頭就睡，連開瓶求偶的力氣都沒有了。就在部落建設搞得如火如荼的時候，侍女端來了一隻烤得金黃流油的巨獸腿，上面撒滿了香料，其中一種香料味道特別衝。我抬眼正好看見白蓮的身影在樹屋外的陰影裡一閃而過，那雙眼睛裡充滿了惡毒的期待。是骨蛇毒，我咧了咧嘴。对於我們蜜獾來說，蛇毒這種東西跟辣椒面、孜然粉唯一的區別，可能就是有點上頭。在白蓮緊張又興奮的注視下，我抓起那只比我還大的獸腿，大口大口的啃了起来。味道不錯。今天的調料放得夠足，就是有點拉嗓子。吃完一整只毒獸腿，我滿意的打了個飽嗝。撲通一聲，直挺挺地倒在了獸皮榻上。果然，樹屋的門被猛地撞開。王，你看，這個雌性行為粗鄙，如今更是惹怒了獸神，降下神前。再讓他待在部落裡，我們整個孔雀部落都會被詛咒的。王，下令吧，把他扔進万蛇窟，只有這樣才能平息獸神的怒火。一群
群鳥人也跟着跪下附和。孔璇看着躺在榻上一動不動的我，神色掙扎。他走到我身邊，伸出手，似乎想探探我的鼻息。他的指尖冰涼，帶着一絲不易察覺的顫抖。最終，在白蓮兒的不斷撺掇和周圍族人的壓力下，他眼中的掙扎化為了一抹狠厲。来人，把他拖出去！就在2個侍衛準備上前拖我的時候，一個響亮的寶格在寂靜的書屋裡顯得格外突兀。我慢悠悠地坐了起來，伸了個懶腰，骨節發出一連串噼里啪啦的脆響。全場所有鳥，包括孔璇，臉上的表情都凝固了。我無視他們見鬼一樣的表情，一把捏住離我最近的白蓮兒的下巴。這烤肉的調料不錯，就是有點上頭。還有嗎？我從他懷裡搜出剩下的一整包屍骨蛇毒，看都沒看，一股腦全倒進了他那張驚恐到失聲的嘴裡。沒有的話，這些就還給你吧。白蓮兒那張漂亮的臉蛋在我手裡扭曲成了一團抹布。是骨蛇毒，這玩意兒起效快得很。他跪倒在地，身體劇烈抽搐，漂亮的五彩羽衣在毒素的侵蚀下片片剝落，露出了底下光禿禿的皮膚和一身狼狽的白色絨毛。轉眼間，一個風情萬種的美人就在眾人面前現了原形，變成了一隻滿地打滾的禿毛雞。哦不，是禿毛天鵝。我一腳踩在它那隻還在撲騰的翅膀上。那些被你害死的雌性得到過解藥嗎？比我美的我都下药，情敌都被我摔死了，就连上任王后也是我毒死的。周圍的鳥人們聽得一片嘩然，看向他的眼神從同情變成了憎惡。夠了！就算他有罪，也該由部落長老審判。你這樣手段，未免太過殘忍。你……他梗着脖子，努力維持着自己身為王的尊嚴。下一秒，我把他按在樹上，湊到他耳邊，用只有我們2人能聽到的聲音說：“你的王位就是這麼來的吧？”孔璇的身體僵住了，我冷笑一聲，鬆開手。從今天起，孔雀谷沒有王，只有我這個女王。不服的，現在就可以上來挨揍。那些剛才還跪在地上想為白蓮求情的長老們，現在一個個把腦袋埋得比鵪鶉還低，生怕我點他們的名。我滿意的環視一圈，目光落回孔璇身上。有意思的事情發生了，這個被我按在樹上摩擦的孔雀王，他看着我，那雙漂亮的桃花眼裡竟然閃爍着一種戰慄又興奮的光。被揍還挺爽，這慕強心理真扭曲。把這禿毛雞扔去溪邊泥沼，泥磚挖不夠別給飯。毒無藥可解，半身不遂，比死難受多了。解決了內患，我用腳踹開了孔璇的私人寶庫。孔璇跟在我身後，那是我的，現在是我的了。我把裡面那些亮晶晶、中看不中用的发光寶石、彩色石頭一股腦全扔了出去，然後在角落裡翻出了幾大袋被孔雀族嫌棄的粗鹽，還有幾株被當成雜草的稀有藥草。跟着我，有肉吃。簡單的6個字，比任何華麗的許諾都管用。夜晚，我回到樹屋，孔璇居然已經主動把主位讓了出來，自己縮在了一個小角落，還給我鋪好了獸皮。我沒理他，在面前匯聚出一面水鏡，鏡中瞎眼的狼王渾身是血，拖着一頭比他還大的雪原巨鹿回到了山洞，他自己一口沒吃，撕成小塊，吹涼了才餵到垂耳兔姐姐嘴邊。而姐姐她一邊縫一邊用剛找到的草藥輕輕敷在狼王那雙瞎掉的眼睛上。真矯情。就在我準備撤去水鏡時，一声凄厉的阴力劃破了孔雀谷的寧靜，我的專屬热旗從空中直直地墜落下來，在地上砸出一個大坑。我心中一緊，立刻衝了出去。主人，流浪兽潮，獵狗還有吸血蝙蝠，他們衝着我們来了。還有多遠？不足30里。話音剛落，整個孔雀部落炸開了鍋。獵狗群來了，我們死定了！我快飛到天上去！一群鳥人驚慌失措地撲到孔璇面前，孔璇也嚇得臉色慘白，放棄領地，飛上高空逃命，這是他們孔雀一族遇到危險時的本能。至於那些還不會飛的幼崽和年老的獸人，自然是被拋棄的命運。我眼神一冷，想跑？我走到谷口，那裡立着一塊作為裝飾的萬斤巨石。我深吸一口氣，雙臂肌肉奔張，硬生生將那塊巨石舉了起來。一聲巨響，巨石被我狠狠砸下，死死堵住了唯一的谷口。我拔出腰間打磨锋利的骨刀，指向所有瑟瑟發抖的鳥人。好，我的字典裡從來沒有退縮這2個字。今天誰敢往後退半步，我就先擰斷他的脖子。現在，拿起你們的武器，給我守住山谷，殺一個獵狗，賞半扇肥肉。
重賞與恐嚇之下，這群養尊處優的鳥人終於被逼着拿起了簡陋的武器。夜幕降臨，黑色的潮水從地平線的盡頭湧來。一群拔了毛的軟腳蝦還敢堵門，小的們給我衝！今晚我們吃烤鳥肉。然而，他們剛一衝進虎口範圍，最前排的獵狗就像下餃子一樣，接二連三地消失在地面。是我前幾天逼着他们挖出的深坑陷阱，底部插滿了削尖的硬木，但對方的數量實在太多了，防線搖搖欲墜。孔玄他們已經嚇得快要尿褲子了。在所有人驚恐的注視下，我從數米高的巨石上一躍而下，如一顆炮彈，孤身砸進了數以千計的獸巢之中。落地的瞬間，我畫出了蜜蜂狼拳体，獵狗的撕咬跟撓癢癢沒什麼區別。我無視了所有攻擊，如同一台高效的絞肉機，一路橫衝直撞，目標明確，那個還在後方叫囂的獵狗首領。我衝到了他的面前，他甚至沒來得及反應。我伸出利爪，抓住他的腦袋，猛地一擰一扯，溫熱的鮮血濺了我一身。整個戰場瞬間死寂，晨曦撕開夜幕，第一縷光照亮的不是山谷的翠綠，而是一片猩紅。我站在堆積如山的獵狗屍體上，腳下的溫熱還在絲絲縷縷的往上冒。殘存的幾隻流浪獸早就被這地獄般的景象嚇破了膽，連滾帶爬地消失在地平線盡頭，只留下一路的屎尿騷臭。山谷裡死寂一片，所有的鳥人，包括孔玄，都用一種看神明，或者說看怪物的眼神看着我。那種眼神裡，鄙夷和輕視早已蕩然無存，取而代之的是一種混雜着恐懼的、近乎狂熱的崇拜。我從屍山上走下來，血水順着我的皮毛往下淌，在地上印出一串腳印。孔玄直挺挺地跪下了，跪在了那片混着泥土的血泊裡，雙手高高舉過頭頂。我孔雀王孔玄願奉魏鐵頭，不，魏女王，為我族永世之主，世世代代絕不背叛。我瞥了一眼那根漂亮的羽毛，當着所有人的面，用那根象徵着孔雀王權的本命金羽踢了踢牙縫裡卡着的一絲獵狗肉，羽毛被我隨手掰斷。行了，知道了，去把戰場打掃乾淨，肉都收好，別浪費了。孔玄非但沒有憤怒，然後立刻起身，大聲吆喝着那些還愣着的鳥人開始幹活。這一戰徹底打出了我的名聲。幾天後，山谷外來了客人，這兩個家伙以前可沒少打孔雀谷的主意。此刻看着坐在巨石上曬太陽的我，腿肚子都在打顫。那個尊敬的女王陛下，我們是來表達敬意的。道雄首領更是直接，一點小意思，不成敬意。以後您有什麼吩咐，哼一聲就成。孔玄現在倒是很有眼色，立刻上前一步，清了清嗓子，端着一副女王代言人的架子，開始跟他們商討簽訂附屬條約的細節。打架的時候還挺有意思，現在這些反倒不如睡一覺來的實在。與此同時，遙遠的北方冰原，風雪肆虐了一個冬天，終於迎來了第一場停歇。狼王緩緩睜開了眼睛，他好了，視線慢慢聚焦，落在了火堆旁，那裡一個小小的身影蜷縮着，睡得正香。狼王眼底劃過一絲誰也未曾察覺的笑意。姐姐猛地驚醒，像是感應到了什麼，一睜眼就對上了那雙恢復了神采的狼眸。她腦子嗡的一聲，瞬間一片空白。完了，他看見了，他看見我的耳朵了，他知道我不是那只凶悍的蜜獾，而是一只騙婚的兔子了，他會吃了我的。豆大的眼淚瞬間從姐姐的眼眶裡滾落，她嚇得渾身發抖，連逃跑都忘了，只知道哭。下一秒，一個高大健壯的人形輪廓籠罩了她。狼王低頭，用一種近乎虔誠的姿態，輕輕吻掉了她臉頰上的淚珠。傻兔子，從你第一天用你那軟綿綿的爪子給我上藥時，我就知道，你不是什麼平頭哥。我不管你是誰，也不管你是怎麼換來的，你治好了我的眼，暖了我的窩，這輩子就只能是我的狼後。風雪在洞外呼嘯，洞內卻溫暖如春。姐姐終於破涕為笑，將臉深深埋進了他的懷裡。孔雀谷內，慶功宴的篝火燒得正旺。就在所有獸人載歌載舞、大口吃肉的時候，一群不速之客從天而降。為首的是一隻毛髮花白的老狐狸，穿着一身神神叨叨的祭祀袍，手裡拿着一根鑲嵌着詭異骨頭的法杖。他就是這片大陸所有部落都敬畏的獸神使者，主持換嫁獻祭的就是他。大膽妖孽，竟敢私換獻祭新娘，逆天改命，篡奪王權！吾乃獸神使者，今日便代表獸神降下神罰，將你這妖孽劈成焦炭，以儆效尤。一道電弧從古杖射出，直奔我而來。剛剛還沉浸在喜悅中的屌人們，一看到這傳說中的神罰雷電，瞬間嚇得屁滾尿流，紛紛跪地求饒。孔玄，還不快將這妖孽綁起來，獻祭給獸神！否則我便降下瘟疫，讓你們整個孔雀谷雞犬不留。孔玄臉色煞白，嘴唇被他自己咬得鮮血淋漓。這一次他沒有退。神使大人，
女王陛下是我族的大恩人，我孔玄絕不允許任何人傷害她。沒錯，誰敢動女王，先從我們身上踏過去。我看着擋在我前面的這些小弟養了這麼久，總算沒白養。行了，都讓開，別耽誤我看戲。我迎着那老狐狸惊疑不定的目光，一步步朝他走了過去。妖孽，受死！我連躲都懶得躲，電弧打在我身上，只冒起了一陣黑煙，皮毛焦了一小塊，有點癢，僅此而已。在全場那近乎凝固的目光中，我走到了他的面前。你想幹什么？我一腳将他踹翻在地，踩住他的胸口。都給我聽好了，在我的地盤，我平頭哥就是規矩。去你的獸神！春暖花開的時候，一隊浩浩蕩蕩的狼群出現在了孔雀谷外，為首的正是那只威風凜凜的狼王。姐妹重逢，沒有抱頭痛哭，只有相視一笑。她被她的狼王寵成了寶，而我正翹着二郎腿坐在孔雀羽毛鋪成的王座上，腳邊趴着給我捶腿的孔雀王孔玄。我姐看着我這副樣子，笑得前仰後合，我也笑了。這一世，我和姐姐終於獲得了幸福。